大家好，我是西空调的胡师傅。今天胡师傅有点好奇，想拆一台那个乐华空调，等会把它搬出来给大家展示展示。为什么好奇呢？因为这个乐华空调在市面上现在见得越来越少了，但是它那个效果却是杠杠的啊，修的也比较少。到现在这个制冷效果4、5年左右了。今天拆下来给大家看一看，看看它好在哪里，用的什么牌子的压缩机。这个就是胡师傅的仓库，这边有什么牌子基本上都有哦。国产的基本上什么奥克斯、格力、美的、志高、春兰，都有。这是这台乐华，马上给它搬出来看一下，因为它这个牌子呢烂掉了，但这边能看得出来。这个呢，广东乐华空调有限公司。是不是华宝的？乐华是不是华宝？这个大家也不清楚。我胡是不清楚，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这个是不是跟华宝是一家的？刚才胡师傅有点口吃今天喝了点小酒有点晕晕的。马上把它搬出来，这个有点勒手，用这个把它弄出来啊！哎呀，我的妈呀！还有点小重嘛。现在搬到这个地方来了，看一下它这个是多大的空调 ，KFR 3186，就是说这个是小1.5的，不知道是哪一年生产的，到时候看一下子。它这个生产日期建合格证，广东乐华空调有限公司。它这个除了没有电加热之外，其他都是听那个客户说收回来的时候，制冷效果杠杠的。马上开始拆线。怪这个声音特别爽，刚当一声。这个螺丝生锈了，然后这个也毛掉了，只能用这个尖嘴钳夹紧。动了。可以。下来。这个顶盖一打开，看一下它这个外机零部件。这是压缩机启动电容，这是风扇电容。看来这个机子没修过，螺丝也锈成这个样子，全是原装的，就不知道它是哪一年购买的。大家拆开来看一下。空调外盖已经打开来了，看一下它用的是什么牌子的电机啊？有点反光，这是台山市的电机的生产的。看一下它这个风扇电容也没换过南京辉一电容。四通发线圈是浙江顿安机械有限公司。四通发好像也是浙江顿安机械有限公司。哇，这个焊根不错，焊的这是用的是4个的铜管，还是比较粗的。这个是哪里的压缩机呢？网友们全是英文的，这个是乐华牌空调请问一下网友们，这是啥？应该是网友们粉丝们看到了吗？这个是不是大金压缩机啊？请大家互相评论一下。胡师傅我念书念得少，全是英文，看不懂，请大家评论探讨。看样子这个是02年6月份的02年到现在应该有18年左右了。这空调听那个客户说一次没修过，用到现在就是制热效果不好。如果这边上面加个电加热的话，那个效果还挺好的。他说冬天制冷效果特别好。这台空调拆装完毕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。如果喜欢我胡师傅的，麻烦点个关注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再见。